宝马的异响王中王就是上一代的宝马 X5，就这款 X5哈，只要一开起来，特别是夏天，这个后备箱就咯吱咯吱，吱扭吱扭响。宝马 X5哈，它的后备箱是和车身通体的，轿车里面哈有异响，蛮听得到。这宝马 X5最明显了，就这个声音困扰了车主好多天了。我们不帮别人解决这个异响哈，但是我教给你如何去解决这个异响。其实产生这个异响的原因就是因为设计的问题。这一圈全是塑料件，一点这种软的橡胶也没有。你就听吧，这一圈塑料相互之间一摩擦，就会产生咯吱咯吱的响。这开关和这个下面这个饰板摩擦了都有痕迹了。我们现在把整个的这个饰板拆掉，然后从这个饰板上垫上一层胶带。这个声音就是这两个塑料之间摩擦所产生的。粘上胶带之后已经解决了80%、90%的异响了。但使劲掐的话，使劲按的话，还是会有异响。我们现在开出去来测试一下。现在贴完胶带之后，我们再出来试车，已经听不到这个摩擦咯吱咯吱的声音了。看来这个方法可行。你开的宝马车要车上没个异响那你开的都不是真宝马。